湖南人做菜就像他们的性格一样热情火辣，而今天的3道菜品更是火辣出了新高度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不要走开，比赛正式开始。太极头1号选手的菜品呢是一道太极图，选用的食材呢是鲜活的黄鳝。起锅烧油，我们看1号选手是怎样烹饪的。好，直接放入了锅中。虽然他的动作呢已经够快了，但还是有一只黄鳝出现了越位。这是一个小小的失误。食材在进锅之前一定要饿养几天，不进腹中的泥沙。好的，时间过去10秒钟，锅中的食材呢已经形如枯木。在高温的作用下呢，黄鳝慢慢的蜷缩了起来，这就是太极图一名的由来。这个时候，炒菜员在锅中喷入白酒，火焰直冲云霄，专业操作，请勿模仿。这一步呢可以起到去香增腥的作用。继续在锅中加入姜米还有蒜米，我们可以看到锅中的黄鳝呢已经被彻底的爆枯了。这道菜呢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叫枯爆黄鳝。这个时候加入1盆子小米椒，我们呢也可以选用皱皮辣椒啊，家里有啥咱放啥。1勺盐，再来1勺。1号选手的打扮呢非常的时尚啊，在炒菜之余他是骑哈雷去跳街舞的，厨师只是他的一重身份而已。在烹饪的过程中，厨师需要调动身体的每一处感官，左手和右手的默契程度，没有任何一个职业可以与之匹敌。淋入酱油，1号选手的比赛呢来到了最后的时刻，加入灵魂的水芹菜，还有紫苏。这道太极图呢烹饪完毕。这道菜使用的时候呢也是非常有技巧的，需要用手啊撕着吃。不要走开，接下来是2号选手。这是一位年轻的选手，起锅烧油，加入大蒜子。他的作品是韩军烧肉啊，没错，就是那个150块钱1斤的韩军。好，将韩军过油。这道菜呢我也是第一次见啊，怎么这么贵？而且呢它的表皮呈现出淡淡的绿色，但是这在湘潭地区啊是一道无与伦比的美食。过油完毕，捞出备用。锅中呢继续将肥肉炸出油脂。1号选手并没有离开场中，他时刻在观察着场上的局势。好，加入瘦肉，是提前腌制过的。如果我没有猜错，接下来呢就是将韩军放入锅中。啊，什么？我猜错了？又将猪肉捞出。这道菜的烹饪如此复杂吗？第3次起锅烧油。好，1号选手协助加入了小米椒，他们完成了一次默契的配合。要将辣椒的香味呢也炒出来。加入韩军。从师傅的操作可以看出，这是一支非常专业的炒菜队。锅中加入一点味精蚝油，炒菜员加快了自己盘带铁锅的速度。猪肉和韩军在锅中完成了一次完美的会师，很难想象这样的搭配可以碰撞出什么样的味道。家中如果没有韩军啊，用蘑菇可不可以代替？这道韩军烧肉呢也烹饪完毕，大家觉得这道菜卖多少钱合适呢？好，马上登场的是3号选手。本场比赛呢真是不给人任何喘息的机会，又是一道下饭菜爆炒田鸡。好，锅中加入田鸡，也就是马拐。这里选用的食材呢是人工养殖可食用的，加入大蒜子。这道菜的烹饪步骤呢感觉和太极图有一些类似，将食材在油中呢充分的煸炒一下。高温之下一切平等，大家可以放心的吃。3号炒菜员这个时候啊，这是加入白醋，在我和厨师之间形成了一道火墙，四周的空气都被它抽干了，我感觉有点窒息。专业操作，请勿模仿。继续加入蒜米，好，再来1盆子小米椒。3号选手的口味呢也是非常的重，田鸡和辣椒的比例达到了惊人的1比1。就吃辣的能力来讲，江西还有湖南老表呢，在全国可以说是名列前茅。各位观众朋友，您正在收看的是 CC 炒菜 TV， 我们所在的是湖南省湘潭市7味家菜馆。随着最后水芹菜还有紫苏的加入，这道火爆田鸡啊也烹饪完毕了。相比于太极图来讲，这道菜呢更加容易接受一些。各位观众朋友，本场比赛的3位选手呢全部烹饪完毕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我是解说员西瓜吹雪，感谢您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